当时你应该把这个叶子板给它换掉的。我不知道，当时报了警之后呢，拖车的人来，然后那个车直接拖了跟那个交警合作的那修理厂就放在那里。交警合作的修理厂估计就是一个骗局。我也觉得，交警是不会给你拖到修理厂了或者带你去的。你出了事故之后，马上就会有 4S 店的穿那些工装的人来找你的，那些啊，基本上100%都是冒充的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的老远都不讲故事不玩套路的二手车拉手，今天又来到了天门呐，来看一台国产车。这个车从侧面看，大家觉得这个车是个什么牌子的啊？其实我第一眼看的时候，我都没认出来。车主说是底X7东南的啊，这个车在马路上面基本上很难撞到同款车型的，实在是太少见了。这个外观呢，看上去还是蛮不错的，比较霸气，就是这个颜色有点不太好。大家知道我怕红色，这个虽然说不是那种非常艳的红，像那个什么猪肝红还是什么红啊，好在呢价钱便宜。具体多少钱，我们先把车练完再说吧。今天我们来看的是2016年10月份上牌的2016款东南 X7啊，它是一个荣耀版本的。整车我感觉啊，进来之后还是有那么一丝丝的高级感，是因为它这个配饰啊，然后上面啊都是一个比较软的材料，但是就在我摸这个材质的时候啊，就看到没有，这个国产车的这个做工啊，就一下子把这个高级感给失去了。全车的右前侧有发生过事故啊，车主呢应该是被人家给骗了，直接拉到什么合作的修理厂去修的，没去4S店修。如果是在4S店维修的话，他肯定会更换的。虽然说更换的话会造成一定的影响啊，但是像这种状态，我觉得还是更换更好一点。这个车只跑了5万多公里啊，但是车主不是特别爱惜，感觉有点脏兮兮的，回去还是要清洗一下。怎么样，宋师傅？除了这里这个事故之外，其他的呢？全部都做漆，那框架重新修。哦，这个水源框架这里是吧？对，到这里。气囊还没爆，这相当于是前嘴半套，那边还好没动。这还是个原厂车胎，跑成这样，车主刚刚从广州把这个车开回来了，这种状态的轮胎跑高速，确实是对自己有点不负责任了。惠州的牌是吧？对，惠州牌。在惠州问了当地给多少钱？我没问，我也是在那个西瓜视频啊那边我搜的这个同款的同型号的车，每一个价格不一样，有高有低，便宜的4万块钱，高的5万也有，是吧？这个车我们刚才大家看了一下，前嘴半套。如果说是论起事故车的这个概念来说的话，算是事故车，但是少了2个重大这2个字。好的就是呢，气囊还没爆，后面2个轮胎也是要更换了。还有一个问题，前挡的这个膜花了，这个膜肯定要重新再把它撕掉的，撕还是很好撕，要把这个胶去掉很麻烦，拿着吹风机噔吹半天了得。多1000少1000，真的不算是。给收款的行呢？车子还没油了，再加油。OK， 小伙子13万买的车啊，如今才3万来块钱就把这个车收回来了。国产车就这样子，真的太不保值了。从惠州特意开回来，可能惠州当地的车商呢出的价钱比我还要低，要不然他也没必要大老远的开回来。这国产车外观内饰真的看上去高端大气上档次，但实际上刚才我试驾了一下，动力还算可以，但是就这个做工呢确实有点不咋地啊，加上前面点事故，还有这个膜，还有车漆，还有这轮胎呢，所以呢导致它这个价钱呢确实不是很高啊。正常情况下这个收车价应该在4万左右的，红色扣5000，大家都懂的啊。好了，今天的测试视频就到这里，希望我视频的谢谢3连，我们下次见，拜你个拜。